好，今天我要煮苦瓜炒咸蛋。为了苦瓜切片，加盐，咸蛋少量，沙拉油，蒜末跟一点点糖。煮的方法：开火，用热沙拉油。把蒜末放di pan，倒香，切苦瓜，放di pan，切咸蛋，放di pan，放di pan，切一点点糖，放di pan，色味道，关火，收了，放在盘子。请慢用，谢谢。